大家好，今天呢给大家讲一个 iPhone 7代不开机的一个维修案例。首先我们先把这个主板呢拆出来，在拆主板的同时呢，给大家介绍一下这台机器呢是怎么样造成不开机的。这台机器是顾客在用车充电的时候充到不开机的。所以我们在维修这台手机的时候呢，用到了两种方法，一种方法呢是询问法，另外一种方法呢是排除法。首先我们在修这台故障机器的时候呢，询问顾客造成这个故障现象的原因是什么，也就是说是什么原因造成的，是正常使用损坏的，还是其他什么原因造成的。这台顾客反馈过来的信息呢，是他在用这个车充电的时候造成的不开机，所以我们初步锁定这个故障范围，应该是这台手机的充电相关的电路出问题导致的不开机。那么我们实测这台机器的开机电流呢是180毫安左右。家电按开机键定在180毫安左右不动，然后没有任何反应。那么我们的维修思路呢是先更换一下这个充电管理 IC，因为这台机器不开机，按开机键180毫安左右，插数据线不连机，不充电。我们先从这个充电管理 IC 这里呢开始排除，和充电相关的几个芯片分别有这个 U2101 充电管理 IC、Q2101 和这个 U4001 USB 管理 IC 这几个大件。我们先把这个充电管理 IC U2101 这颗芯片呢先拆下来，看一下电流反应是怎么样的。7代的机器和6代6S 还有和其他的机器差不多，没什么特殊的。主板呢板材都是差不多的，所以我们在吹这种芯片下来的时候呢，温度控制的也是和其他的芯片和其他的机器芯片呢拆卸的温度是一样的，也是300度左右，320度左右。然后把这个芯片直接吹下来，吹下来之后我们把这个焊盘呢先拖一下。苹果的机器不管是几代的，它这个板材的质量呢其实都差不多的，所以我们在实际拆卸的时候，这个温度的控制呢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波动和幅度，这都是差不多的。当然你使用的分腔的这个类型如果不同的话呢，对应的你自己的这个温度呢也要把握好。我们现在用的是快客861DW。这款分腔我们控制温度呢是控制在320度、330度左右。OK， 这个电容碰的有点歪了，然后还原复位，跟这个电容没关系，就是拆的时候不小心碰歪了，仅此而已。如果我们拆卸芯片的时候不小心把周边的一些小元件如果碰掉或者碰歪的话呢，我们一定要把它补回去，或者呢把它复位装好。我们在拆卸的时候尽可能的保证不损坏周边的一些小元件，以免使这个故障范围呢扩大。我们把这个电容呢补回去，补到原来的位置。这种情况在我们平时修机的时候呢，其实会经常出现这种情况的，这个其实也没什么，只要我们把它补回去就可以了。芯片这个电容补好之后，焊盘脱平之后呢，用这个风扇呢把这个芯片把这个主板呢稍微冷却一下。我们的视频呢解说和维修有时候不是同一个人，而且我们解说呢是后期配音的，这样的话就是说经过我们深思熟虑以后，把这个维修思路呢
给大家整理好之后再告诉大家我们的维修思路是什么。因为边修边解说的话，这个维修思路呢，不一定是经过我们深思熟虑的有时候是不太准确的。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做视频呢，就尽可能的做到这种准确提供给大家的这种消息和这个信息呢，一定是准确的，尽可能做到准确。这个时候呢，我们加电加电看一下电流有没有变化。然后我们现在用的是排除法，现在我们只是拆这个 U2101 这个充电管理 IC 下来，看一下电流有没有发生变化。按一下开机键之后呢，发现电流是和原来一样，还是180毫安左右，定在那里不动的。也就是说，这个电流呢并没有变化。进而说明我们拆的这个 IC 呢和这个故障现象呢没有任何关系，不是由这个 IC 引起的。我们再拆一个，旁边还有一个长相应管，是这个 Q2101，顺便把这个 Q2101呢拆下来再观察一下，再看一下。这两个 IC 拆下来以后，我们的这个 VCC 这一路主供电呢就没有了，然后我们加电试机的话呢，这个电流会偏小，就是比180毫安呢要小。理论上是这样的待会我们实际加电再测一下，看一下电流有没有太大的变化，或者这俩 IC 同时拆掉的话是开不了机的。冷却一下主板。在我们实际维修故障的过程中呢，其实通过原理或者通过现象，是不能准确的判断故障点的而且这台机器呢，说白了是我们第一次进行维修，7代里面的这个故障现象是第一次进行维修的，比如说之前没有经验可以借鉴。这里我们用的呢不是经验法，就是当你在第一次修一个故障的时候，怎么样进行判断或者进行维修。这里我们并没有进行测量，并没有进行电压的一个测量，我们只是根据以往的经验不是7代的经验，是以往修一些像6代6S 还有5代这些机器的经验来进行判断的。7代的这个故障现象是第一次进行维修的。电流没有太大变化，毫升音讯。那我们接下来把这个 U4001这颗 IC 呢再拆下来。这颗 IC 在屏蔽罩下面，拆的时候呢，需要把这个屏蔽罩呢，屏蔽框要剪一下，剪掉之后才能拆下来。其实我们一开始想的呢，就是要拆这个 U4001这颗 IC， 只不过呢，我们顺便把前面的这个 U2101这个充电管理 IC 呢，先拆下来，先观察。根据以往6代还有6S、5代的一个维修经验来看的话呢，有可能是这个 USB 控制 IC， 也就是我们现在在搞的这个 U4001这颗 IC 损坏造成。不管怎么样吧，我们先把这个芯片拆下来再说，看一下现象。我们在这个视频上面是没有拍到这个电流的，是没有拍这个电流现象的。我是用这个程控电源记录了这个电流的数值，在这个指针稳压电源上面是没有拍这个现象的。反正我把这个现象呢口述给大家就可以了。那我们把这个 USB 控制 IC 呢先拆下来。这个 USB 控制 IC 在5代里面呢是 U2， 是5代的 U2， 相当于5代的 U2。
USB 控制 IC。芯片取下来之后呢，我们把这个焊盘呢处理一下。所以现在就是不管修几代的机器啊，其实有相似的地方，有某些电路是有相似的地方。7代的这个 USB 控制 IC 和 6S 的 USB 控制 IC， 它们是可以通用的。所以我们更换的配件呢，就是从 6S 上面拆下来的这个控制 IC。让这个主板先冷却一下。好，我们先冷却一下这个主板。主板冷却之后呢，我们要短接这个 Q2101 的这个，有几个角？短接这个 Q2101 的 I3 角，然后到这个 C3 角，也就是 B3 角到 C3 角 ，B1、B2、B3 到 C1、C2、C3。这几个角呢要短接起来，短接完之后我们才能加电试机。因为你不短接的话，我们刚才把这个 U2101 和这个 Q2101 这个充电管理 IC 和这个长线管呢全部拆掉了。拆掉之后是没有 VCC-MEN 这一路主供电的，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个 VCC-MEN 这一路主供电呢先给它接过去，因为 BITT 这个电池电压先给它直接接过去，因为我们现在并没有装这个充电管理 IC 和这个 Q2101， 所以我们直接把 Q2101 的这个B1、B2、B3 和这个 C1、C2、C3 这几个角短接就可以了。这时候我们装这个屏试机，看一下能不能开启。观察这个电流表的话，电流反应基本上已经正常。大家在看这个维修案例的时候，最好是把这个7代的原理图或者点位图打开之后对着看一下，不然的话，我刚才说的这些 IC 的位号啊，还有一些电路的话，你可能搞不清楚我在说什么。我们加电，按开机键看一下，屏幕亮了，屏幕亮了。但是这个 U4001 这个 USB 控制 IC 如果不装的话，是进不了界面的，它就是反复开机来苹果重启是进不了界面的，所以这个 IC 我们必须把它装回去，装回去之后再试机。电流已经正常了，那就证明这个故障点呢就在这个U4001这个 USB 控制 IC， 也就是我们5代里面俗称的 U2 里面就这个芯片损坏导致的。把刚才拆下来的这几颗芯片呢全部直下吸，直完吸之后呢全部装回去。在装之前呢，把这个芯片的这个方向先观察一下，确定芯片的方向，不要把它装反。我们先装的是这个 U4001也就是 USB 控制 IC。装的时候小心一点，不要把它吹偏了。温度还是控制在320度左右。风的话，档位不要调太高，太高的话就容易吹跑偏。大概调到60档风左右，你自己去感受，自己去感觉。当我把它定位好之后，初步焊接好之后，再把风开大一点，然后再把它加焊一下。我现在装的呢是这个充电管理 IC U2101。大家也看到了，旁边这个位置的 Q2101 的这个位置呢，我们是短接过的，直接短接过的。
因为之前测试的时候，如果你不短接这一路的话，我们的那个 VCC 们主供键呢是没有，所以我们把它临时短接起来。我们的维修案例是给这些已经学过原理的学员呢进行观看的。如果你现在是零基础的，没有任何原理和理论基础的话，那么我们现在讲的这些内容呢，你有可能会不是很理解。所以看这个维修案例之前呢，先要了解我们整机的原理。装好之后，我们先初步的加电试一下，加电试一下，看一下电流反应，看有没有装好。电流基本正常的话，那么我们就可以装可视机了。Q2101这个长效应管呢，我们已经装回去了，就大家看不到，因为装这个长效应管的过程呢，就再没有拍出来。反正只要大家记得啊，就刚才拆下来总共3个 IC 呢，你全部要装回去。好，我们这个手机呢正常开机，可以进入界面测试一下所有功能，看是否正常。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故障呢基本上已经修好了，再检测一下看有没有其他的问题。所以实际维修的时候呢，我们这个时间呢可能会长可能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那我们现在呢就尽可能的把所有遇到的问题呢给大家全部叙述一遍。还有中间一些比如说找东西啊这种取材的一些过程呢就没有再拍出来，这样的话时间过于太长也不利于大家呢进行一个学习，也没必要看那种过程我们把主要核心的过程跟步骤还有我们的维修思路呢介绍给大家就可以了。这就是我们网校视频的一个宗旨，给大家呈现完整的修机过程。好，今天呢我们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节课呢再见。